回来了。嗯。去哪儿啊？线上教会吧。好。这次的圣通公会啊，各地教会都汇报了一个共同的情况。哦，多数教会都有一些通工加入了东方闪电，现在他们正在各地教会见证全能神，有不少信徒都已经接受了。那这事挺严重啊，咱得想办法保护好群羊啊。是啊，情况十分危急啊，如果不赶紧采取措施，我们的教会就要被瓦解了呀。是啊，咱们呢得赶紧召集教会通工研究一下怎么解决东方闪电偷羊的问题啊。嗯，喂，什么事？不好了。怎么了？陈星和素杰已经接触东方闪电了。什么？现在东方闪电的人正在陈星家给他们聚会呢，听说教会中有一些人也已经接触东方闪电了。这事啊，你们得赶紧处理啊。我马上到。走。宋姊妹，哎，这段时间我们读了很多全能神的话，越读心里越亮堂啊。是啊，看到启示录的预言应验了，全能神的话就是圣灵向众教会的说话，就是末世基督的显现做工。这一点啊，我们完全定真了。是啊，定真了，感谢神了，定真了，感谢神。昨天我们给几个弟兄姊妹传福音，他们听了全能神的话都说好，都愿意考察真道。好啊，因为大家都看见主再来的预言基本都应验了，嗯，大灾难就要降临了，都感到主耶稣已经回来了，只是不知道主在哪里显现做工。他们啊，一听见全能神的话，就感觉这些话是真理，有权柄，有能力。是啊，就问我们，这是不是主耶稣回来了？我说呀，全能神就是主耶稣的显现做工。嗯，要是人，谁能发表真理呀？是理呀，是啊，可不是吗？是啊，他们现在呀都特别着急，嗯，要听你们给交通见证的。是，哎，咱们能不能定个时间给他们聚聚会呀？嗯，好啊。那咱们明天就去。太好了，感谢神，感谢神。嗯，现在整个宗教界啊都荒凉了，早就失去了圣灵做工。嗯，聚会呢净谈论世界世俗的事，牧师讲道干干巴巴，没有亮光，死气沉沉的。是，许多信主的弟兄姊妹干盼主也不来，都看见大灾难要降临了，都失去了信心爱心，早已落在了黑暗中，就盼着主来拯救他们。现在主回来了，发表真理，做末世审判工作，嗯，就是要拯救真心渴慕神显现的人，在灾前呀，做成一般得胜者，带进神的国度。感谢神啊！咱们就应该体贴神的心意，把全能神的显现做工见证给他们。嗯。让他们能听见神的声音，归回到神的宝座前，这是神急切的心意呀！阿门。是啊，许多主内的弟兄姊妹都在巴望着主的显现，得赶紧救救他们。是啊，他们要是听见神的声音，哎呀，说不定有多欢喜呢。没错呀，感谢神了。哎，没事儿，我出去看看。妈，快把书收起来。沈牧师来了，啊，陈弟兄，嗯，陈弟兄，沈牧师来了，来，沈牧师进来吧。沈牧师，孙长老，快请坐吧，快坐吧，是啊，快坐吧，快请坐吧。陈姊妹，苏姊妹，我把这几处教会交给你们牧养，就是为了培养你们呢。嗯，是啊。可万万没想到，你们竟然接受了东方闪电，还带着信徒
听东方闪电的道，你们这是偏离主的道，背叛主啊！你们现在赶紧回头，向主认罪悔改吧。要不然，你们这背叛主的罪，可就大了。嗯，是啊，肯定得下地狱受惩罚呀。那后果就严重了。你说，你们辛辛苦苦信主这么多年， 不就白信了吗？沈牧师啊，你先别激动，有话咱们坐下来说。是啊，坐下，坐下，坐吧。快坐吧。孙长老，快坐。坐下，坐。快坐。哎，来，宋姊妹坐。这段时间啊，我们听了东方闪电的道，读了许多全能神的话，看到啊，全能神的话就是真理，是神的声音，从心里认定， 全能神确确实实就是主耶稣的显现做工啊！是呀，是呀，我们郑大蒜过两天去给你们传福音呢，没想到你们今天就来了，这真是主的预备呀！感谢主，感谢主啊！正好今天全能神教会的宋姊妹也在，让他呀给咱们交通见证全能神的末世做工。你说什么？给我们见证全能神？哼，你们也太狂妄了吧！就是。 主耶稣如果真回来了，我们牧师长老能不知道吗？还用得着东方闪电的人来见证？这些年，宗教界那么多牧师长老都在定罪东方闪电，说东方闪电是异端，这就证明东方闪电不是真道。 而且，我们也再三强调，不许考察东方闪电。你们为什么就不听呢？啊！现在你们自己受了迷惑，还帮着东方闪电的人到教会来偷羊，这是不是太愚昧了啊？糊涂！我们今天来，就是挽救你们的。是啊。 你们赶紧弃绝东方闪电，好好向主悔改认罪吧。嗯，赶紧悔改吧。沈牧师，你这么说就不对了。你们没有听过东方闪电的道，也没有读过全能神的话，就盲目的论断定罪，这很容易抵挡神呢。是。是呀。东方闪电到底指什么说的？主耶稣的预言说得很清楚。 闪电从东边发出，直照到西边，人子降临也要这样。东方闪电就是主在末世的显现做工啊！是啊，我们考察东方闪电，这完全符合圣经，符合主的话呀！是啊，是啊。沈牧师，现在宗教界有那么多好羊偷羊， 听了全能神的话语，都承认是真理，是神的声音，就接受了东方闪电。这就证明东方闪电的道有真理，是出于神的。主耶稣说：“半夜有人喊着说，新郎来了，你们出来迎接他。”阿门。沈牧师、孙长老，咱们听见东方闪电的人见证主来，应该寻求考察，才和主的心一样。 是啊，沈牧师，你们还是先听听全能神的话，考察考察神的末世做工。是啊，真的就。沈牧师、孙长老，咱们信主的人最大的盼望，就是能迎接到主来，被提进天国。是啊，对的。现在主耶稣回来了，你是谁呀？你有什么资格给我们传道？我告诉你啊，这里没一句话的份儿。你竟敢到我们教会来偷羊！ 胆子也太大了！你赶紧走啊，否则别怪我们对你不客气。这，滚！快点，快点，快点！好好说，你们这是干什么呀？这刚来一会儿，又是定罪又是赶人走，怎么一点谦卑寻求的心都没有？是啊，你们这样做合主心意吗？是啊，这都为你们好。都是信神的弟兄姊妹，怎么就没有爱心呢？爱心。 东方闪电是异端， 传讲异端的，
就不是弟兄姊妹。对对，我们还讲什么爱心？滚，赶紧滚！王通公，沈牧师、孙长老，你们如果愿意寻求考察真道，咱们可以坐下来一起交通。如果你们是来搅扰拦阻的，那你们请回吧。陈心，你们被迷惑的太深了，简直不可挽救啊！陈心、苏姐，我警告你们，要是再不悔改，还带着东方闪电的人到教会偷羊，别怪我翻脸不认人。你们别后悔，咱们走。看来呀，咱们得抓紧时间给弟兄姊妹传福音呀。嗯，素姐，咱们分开传吧。行。各位同工，陈一心、素姐现在已经信全能神了，还带着东方闪电的人到处偷羊，把许多好羊都偷走了。大家看看怎么处理，都发表发表意见吧。陈姊妹和苏姊妹做工传道十几年，都是明白圣经、真心信主的人。是啊，他们怎么会信东方闪电呢？就是啊。沈牧师，咱们应该跟他们好好交通交通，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再做处理吧。是啊，是啊，应该是交通交通。他们俩都是教会重要同工，为主做工传道多年。尤其陈姊妹，因着为主做工传道，被中共抓捕，坐了四年监，受了不少苦啊。现在他们受了迷惑，咱们应该想办法把他们挽救回来呀。是啊，咱们应该挽救啊。我和沈牧师能不去挽救吗？我们苦口婆心地劝他们得持守圣经，持守主的道，可他们一直用全能神的话反驳我们，还说得头头是道。我看呢，他们信全能神是吃了秤砣铁了心了，已经没有挽救的希望了。现在他们还带着东方闪电的人到各教会投羊，这是对抗牧师长老，是背叛主啊。我提议将陈一心、苏杰开除出教会。对，开除？这不合适吧？有啥不合适？像这些不听牧师长老的话还背叛主的人，就应该开除。对对，应该开除。对，陈一心和苏杰已经彻底背叛了主，必须得开除。嗯，凡是跟他们一起信东方闪电的，全部开除。陈子梅，你要是传东方闪电，就不用说了，我是不会接受的。牧师长老常讲，神的说话做工都在圣经里，圣经以外再没有神的说话做工了。咱们信主不就是信圣经吗？离开圣经就是异端了。东方闪电的道已经超出了圣经，就是异端。哎呀，陈姊妹，你说你侍奉主这么多年，也熟读圣经，这些你应该清楚啊，你怎么会接受东方闪电呢？刘姊妹，牧师长老说这话有圣经根据吗？主耶稣说过这话吗？圣灵这样见证过吗？你到底是信主耶稣啊，还是信牧师长老？这些事可得弄清楚，不能稀里糊涂啊。当初主耶稣显现做救赎工作，就超出了旧约圣经。如果按牧师长老的说法，那不是把主耶稣的做工也给否认定罪了吗？刘姊妹，咱们信主得根据主的话，不能盲目听信人的话呀。如果真像牧师长老说的，圣经以外没有神的说话做工，
那使徒约翰说的，耶稣所行的事还有许多，若是一一的都写出来，我想所写的书就是世界也容不下了。这话该怎么解释呢？还有主耶稣的预言，我还有好些事要告诉你们，但你们现在担当不了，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你们明白一切的真理。这话又怎么应验呢？这些事啊，我还真没想过。刘姊妹，你想想，神是造物的主，神的权柄至高无上，难道神说话做工就仅限于发表圣经里记载的那些有限的话吗？难道神就不能在圣经以外做新的工作，发表新的说话吗？神每步做工都是新的开头，怎么可能提前记载在圣经里呢？刘姊妹，咱们都是信主多年的人，凡事要寻求真理啊，可不能盲目听从牧师长老的话，唯有主的话才是真理，信主不能跟随人呢。陈姊妹，你说的都有道理，但牧师长老的话我不能不听啊。我要是听你的，接受了东方闪电，牧师长老非开除我不可，那我信主这么多年不就白信了吗？哎呀刘姊妹，我还有事，我先走了。刘姊妹，小陈呀，张子梅在家吗？对，在。哎，你来干什么？出去！张子梅，你听我说，出去！你知道什么？你已经信了东方闪电，背叛了主耶稣，还想来迷惑我？出去！张子梅，滚！张子梅，快走！牧师长老说了，不让我进来，你以后不准在我家啊！走，姊妹。哎，小姊妹在家。你怎么来了？牧师长老说你已经背叛主了，我不接待你，你走吧，走。姊妹，走吧。你听我说。哎，夏姊妹。你肩负的重任，你的托付，你的责任，你都知道吗？你的历史使命感何在？你对下步工作的进展怎么打算？等着你去牧养的人该有多少？你的任务是否很重？他们贫穷、可怜、瞎眼，不知所措，落在黑暗之中哀嚎，路在何方？多么渴慕光明，犹如流星一样突然降下来，驱散着将人压抑了多少年的黑暗势力，苦苦巴望，日思夜想，有谁尽都知晓？曾想到神的心何等忧伤着急，怎忍看着亲手造的无辜的
人类，遭受这样的折磨你，遭受这样的折磨你，你不愿因爱神而努力地将这些幸存者都拯救回来吗？以自己所有的力量来环保，环保那爱人如爱自己骨肉的身亡。你到底是怎么认识被神使用，来度过自己不平凡的一生的？你真有心智，有信心活出一个有意义的前程的。咱们再来读一段全德神的话。全能神说，末世的工作是各从其类的工作，是神经营计划结束的工作。因为时候已经近了，神的日子已经来到了，神将所有进入他国中的人，也就是对他忠心到最终的人，都带入了神自己的时代。阿们。但在神自己的时代并未来到之时，神要做的工作不是视察人的行为，不是打听人的生活，而是审判人的悖逆。因为神要洁净所有来到他宝座前的人，凡是跟随神的脚踪走到今天的人，则都是来到神宝座前的人。既是这样，那每一个接受神最后做工的人，都是神洁净的对象。阿们。阿们。阿们。感谢神啊！谢谢神。教会的人，我去看看。哦，我去。谁呀？苗童工、朱童工，你们来了。东弟兄。啊。这次通工会你怎么没参加？沈牧师让我们来看看你。哦，感谢主。啊，你们正在聚会呀？啊，陈姊妹和苏姊妹正跟我们交通呢。啥？陈姊妹？你们来的正好，一起听听吧。牧师长老不允许咱们接待他俩。是啊。你咋能听他们讲道呢？你就不怕受迷惑吗？钟弟兄，嗯，你这不是跟牧师长老对着干吗？这要让牧师长老知道了，那还了得，非开除你不可呀。是啊，赶紧跟他们走吧。对，苗弟兄、朱弟兄，我们以前一直听信牧师长老的，从来就没有考察过东方闪电。这些日子啊，我听了陈姊妹他们的交通见证，觉得很实际，很有亮光，完全符合圣经啊。今天你们能碰到一起，这有主的安排呀。要不先进去，大家一起交通交通。苗弟兄来了。苗弟兄来了。苗弟兄来了。苗弟兄。弟兄姊妹，你们怎么能考察东方闪电呢？是啊。东方闪电的人见证主耶稣已经回来，发表真理，做末世的审判工作，洁净人，拯救人，还说什么他们已经被提了，你们说这可能吗？不可能啊。牧师长老常讲，主耶稣在十字架上说成了，就是神拯救人类的工作都完成了。没错，咱们信主已经罪得赦免，因信称义，蒙恩得救了。阿们。主来会直接提我们进天国，不可能再做什么拯救工作了。
东方闪电的道违背了圣经，被宗教界定为异端。你们为什么还要考察东方闪电呢？啊？来，没定。坐下说。坐下来听听吧。是啊，坐下来听听。看，是呀。主耶稣担当了我们一切的罪，主不看我们是罪人了。我们信主已经蒙恩得救，并且一次得救，永远得救。阿门。我们信主，只要持守主耶稣十字架的救恩，主再来就直接替我们进天国，这是主的应许。是啊。所以我认为，主再来不会做什么审判人、洁净人的工作了。我们信主，就是要根据圣经，持守圣经，这绝对不会错的。阿门。苗弟兄、朱弟兄，坐下说吧。是啊。有什么不明白的，大家可以互相交通交通，真理是越辩越明的。听听。坐下吧。大家都坐下说吧。这一天我们听得挺好。苗统公、朱统公，如果安牧师长老说的主耶稣在十字架上说成了，是指神拯救人类的工作都成了，那主耶稣为什么预言说我还有好些事要告诉你们，但你们现在担当不了，只等真理的圣灵来了，他要引导你们明白一切的真理。若有人听见我的话不遵守，我不审判他。我来本不是要审判世界，乃是要拯救世界。弃绝我、不领受我话的人有审判他的，就是我所讲的道，在末日要审判他。阿门。还有彼得前书中说的，因为时候到了，审判要从神的家起手。从圣经预言中，我们就能看见末世主再来要发表真理做审判工作，引导人明白进入一切的真理。若按牧师长老的说法，那这些预言又怎么应验呢？难道主的预言还能落空吗？这不能。苗统公、朱统公，这个问题你们能解释清楚吗？主的话说得多明白呀，主末世再来还要发表话语审判人呢。嗨，咱被牧师长老给误导了，就一心等着主来被提进天国，却没留意主的话呀。是啊，看来牧师长老也不明白圣经啊，他们的话太不可靠了，可不太不可信了。我说你们怎么这么糊涂啊？牧师长老常常讲解圣经，他们不明白圣经，谁明白圣经啊？明白圣经。我们就按牧师长老说的，到任何时候都得持守圣经啊。我们信主持守圣经是对的，但是我们等候主来，必须得留心听主的声音，因为神每做一步新的工作，发表新的话语，都是圣经里没有的。是啊。对于神以后怎么来，再来做什么工作，具体怎么做等等，这都是人预想不到的呀。是啊。是啊。所以啊，咱们得留心寻求听主的声音，听圣灵的发声说话，才能迎接到主啊。是啊。是啊。这样吧，咱们啊读几段全能神的话，就知道神末世为什么要做审判人、洁净人的工作了。好，好，嗯。全能神说，耶稣当时做的工作是救赎整个人类，凡信他的罪就得以赦免。你只要信他，他就救赎你；你只要信他，就不属罪了，你就从罪里出来了。这就是得救了，因信称义了。不过在信的人身上还有那些悖逆东西、抵挡东西，这还得慢慢脱掉。得救不代表人完全被耶稣得着了，乃是代表人不属罪了，罪得赦免了。你只要信他，就永远不属罪了。在人看，神钉在十字架上，已将神道成肉身的工作结束了，将全人类都救赎了回来，而且掌握了阴间的钥匙。人都认为神的工作已彻底告成了，其实在神来看，他的工作只完成了一小部分，他只是救赎了人类，并没有将人类征服，更没有将人的撒旦丑相改变。所以神说，道成的肉身虽经死亡之苦，
但并不是我道成肉身的所有目的。耶稣是我的爱子，为我钉十字架，但他并没将我的工作彻底结束，只做了一部分。就你们这样一个罪人，刚被救赎回来，不经变化，不经神成全，你能合神心意吗？就你现在的老旧人，耶稣把你拯救回来了，这并不假。你不赎罪，这是因着神的拯救，但并不能证明你没罪没污秽。你没经变化，如何能圣洁呢？你里面还尽是污秽，又自私又卑鄙，你还想跟耶稣一同降临，有那么美的事吗？你信神少一步过程，只是被救赎，没经变化。要合神心意，非得神亲自做工来变化洁净你，否则你只被救赎，不可能达到圣洁。这样你就没资格与神同享美福，因你在神经营人的工作中落下了一步，就是变化成全的关键一步。所以你一个刚被救赎的罪人，不能直接承受神的产业。阿门。借着这一步审判刑罚的工作，使人对自己里面污秽败坏的实质完全认识到，而且能够完全变化，成为被洁净的人，这样人才有资格归到神的宝座前。今天所做的这一切的工作，都是为了让人能够得洁净，让人能够有变化。借着话语的审判刑罚，借着熬炼脱去败坏，得着洁净。阿们。这部工作与其说是拯救的工作，倒不如说是洁净的工作。阿们。感谢神。陈姊妹，哎，我来读吧。好。刑罚审判的工作，其实质就是为了洁净人类，为了最后的安息之日，否则全人类就不能各从其类，不能进入安息之中。这个工作是人类进入安息之中的唯一的途径。洁净的工作才把人类的不义都洁净了，刑罚审判的工作才把人类中那些悖逆的东西都揭示出来，从而将可挽救与不可挽救的人都分辨出来，将可存留与不可存留的人都分辨出来。工作结束之时，可存留的人都蒙洁净，将进入人类更高的境地之中，享受第二次人类在地上的更美好的生活，即将进入人类的安息之日中，与神同活。不可存留的人，经刑罚审判之后，彻底显露出原形，之后都被毁灭，与撒旦一样，不得再存活在地上。以后的人类中，就不再存有这类人。这类人并没资格进入最后的安息之地，也并没有资格进入神与人共享的安息之日，因他们是被惩罚的对象，是恶者，并不是义人。最终的罚恶赏善的工作，完全是为了彻底洁净全人类，以便将完全圣洁的人类带入永远的安息之中。这部工作是最关键的工作，是整个经营工作中最后的一步。阿们。阿们。感谢神，神话说的真是太好了。全能神的话，把恩典时代主耶稣的救助工作，还有末世神为什么做审判工作的意义，说的都很清楚。嗯，是。苗童工、朱童工，你们还敢说主耶稣在十字架上说成了，
就是指神拯救人类的工作都完成了吗？牧师长老说这话有圣经根据吗？没有。主耶稣说过这话吗？没有。圣灵这样见证过吗？没有。既然没有，那牧师长老这么说是不是纯属人的观念想象啊？是啊，牧师长老这不是凭想象说话吗？不一样，就是遇见。在恩典时代啊，主耶稣钉十字架做的只是救赎工作，把人从罪中救赎回来，使人免去了律法的定罪咒诅。我们信主，向主认罪悔改，罪就得着了赦免，就享受到了主所赐的平安喜乐与恩典祝福。这就是人信主蒙恩得救的实际意义啊！阿门，阿门。我们信主得救了，罪得赦免了，但不可否认的是，我们里面的犯罪本性与撒旦性情还依然存在，我们仍然还受罪的捆绑辖制，常常说谎欺骗，还特别狂妄、自私、诡诈、贪婪，处处为自己着想。即使为主花费做工，也是为得赏赐进天国。一旦临到逼迫患难，还会埋怨主，甚至否认主、背叛主。圣经中说，非圣洁，没有人能见主。阿门。大家说说，就我们这样常常背逆神、抵挡神的人，能有资格被提进天国吗？不能，不能，不能。我们信主，罪得赦免，蒙恩得救了，能代表我们脱离罪恶，达到圣洁了吗？能代表我们蒙神拯救，被神得着了吗？不能。咱们还能常常埋怨主、背逆主，哪是蒙拯救的人呢？是啊，感谢神啊！现在大家应该清楚了，主耶稣做救赎工作只是神拯救人类工作的一部分，并不是全部，因为神还没有完全得着人。是啊，末世啊，全能神在主耶稣做救赎工作的基础上，发表真理，做了审判、洁净人的工作，使人脱离罪的捆绑辖制，成为顺服神、敬拜神的人，最终将人带进神的国度啊！阿门，阿门。全能神做的审判工作，才是彻底洁净人、拯救人最关键、最根本的工作。是啊，阿门。等全能神的末世做工结束了，神拯救人类的工作才彻底完成了。阿门，阿门。阿门。全能神的末世做工完全成就了主耶稣的预言，那撒好种的就是人子，天地就是世界，好种就是天国之子，败子就是那恶者之子，撒败子的仇敌就是魔鬼。收割的时候就是世界的末了，收割的人就是天使，将败子薅出来用火焚烧，世界的末了也要如此。人子要差遣使者，把一切叫人跌倒的和作恶的从他国里挑出来，丢在火炉里，在那里必要哀哭切齿了。那时一人在他们父的国里要发出光来，像太阳一样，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阿门。全能神做末世审判工作，显明了一切的人，使人啊各从其类。那些拒绝听主声音的，否认定罪神道成肉身的，都被显明淘汰了，最终必定落在灾难中受惩罚。那些听见主声音归回到主面前的人，经历神末时的审判洁净以后，都被带进神的国度。这正应验了启示录二十一章所说的话，坐宝座的说，看哪，我将一切都更新了，都成了。我是阿拉法，我是俄米伽，我是初，我是终。我要将生命泉的水白白赐给那口渴的人喝。阿门。谢谢谢谢，咱们今天就白白的得到生命泉的水。是啊，咱们太有福了。主在这里说的都成了，是什么景象呢？什么景象？给我们说说吧。给我们说说吧，快说说吧。那时啊，神将一切都更新变化了，人类已经达到圣洁，新天新地已经出现了，新耶路撒冷从天而降，神的帐幕在人间，神与人同住，
人在神的国中做子民，再也没有眼泪、死亡、悲哀。哎呀，这才是神拯救人类的工作完成的标志。没错，阿门。感谢神，弟兄姊妹，那现在人类圣洁了吗？神的国度实现了吗？属撒旦魔鬼的种类被毁灭了吗？没有。既然都没有，那怎么能说神的拯救工作完成了呢？是啊，牧师长老这不是瞎解释主的话吗？是啊，就能迷惑人。咱们都被误导了。是啊。牧师长老把主耶稣在十字架上说的成了，说成是神的拯救工作都完成了，这符合神做工的事实吗？这根本不符合。不符合，不符合。这是不是凭私意解释主的话？是不是在谬解主的话，误导人、迷惑人呢？你们怎么这样说牧师长老呢？牧师长老，周同工，主耶稣曾经预言过，末世主来还要分别善仆、恶仆、绵羊、山羊、麦子、稗子、聪明童女和愚拙童女，还有启示录预言神在末世要成全一般得胜者。神的国要降在地上等等，这些都是主末世再来要成就的工作。现在全能神的显现做工，把山羊、绵羊、善仆、恶仆、麦子、稗子、聪明童女、愚拙童女都显明出来了，并且还做成了一般得胜者，他们的经历见证都很响亮。他们跟随基督，遭受了中共的残酷追捕迫害，给各宗各派传福音，还被打110报警，被抓坐监，受尽痛苦折磨，出狱后仍在传扬见证神的国度福音，这都有目共睹啊。阿门。宗教界抵挡神的实质真相也都已暴露出来，遭到了神的恨恶咒诅，成为了荒场。这些事实难道你们还看不清楚吗？是。牧师长老定规主耶稣说的成了，就是指神的拯救工作都完成了。这话太荒唐，太谬妄了。这是在否认神末世做工的事实，的确是在迷惑人、坑害人啊。没错，我是听明白了。主耶稣说的成了，是指主的救赎工作做成了，并不是指神拯救人类的工作彻底完成了。是，是啊，牧师长老可真能谬解圣经、谬解主话呀。就是啊，牧师长老真是把我们坑苦了。是啊，要不要他？我承认，你们把主耶稣的救赎工作交通的挺透亮，但你们见证全能神就是主耶稣回来了，这我不能接受。对。因为圣经里没有这样记载，我们信主就在持守圣经。说得对，圣经里没有的，我们就不能信。林弟兄，我们走。要拦阻陈艺兴和苏杰再来教会偷羊，只有一个办法，就是报警，把他们抓起来。我赞成。为了保护群羊，就得这么做。咱们现在就报警，这样才能保护教会。报警抓你们，警察马上就到。我去联系周通工，咱们路口见。
你们私闯民宅呀！你们要干什么？少他妈废话！你女儿呢？说！我女儿她不在。给我搜！哎，你们干什么呀？你们怎么随便出家呀？ 滚！追！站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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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那边，部队，快追！幸亏东子没报信及时啊，要不然咱们就跑不掉了。是啊，真是太危险了，在中共掌权的国家信身传福音，随时都能被抓呀。我真是没想到啊，你们给弟兄准备传福音，沈牧师居然报警抓你们。身为牧师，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儿呢？他们就是不接受真道，也不应该出卖你们，把你们交给政府。这事儿做的可真是恶毒啊！主耶稣显现做工时，法利赛人不也是联合撒旦政权抓捕迫害主的门徒吗？没错呀，牧师长老报警抓捕迫害我们，我们在这里传不了福音，那就去别的地方。主耶稣说过，我差你们去如同羊进入狼群，所以你们要灵巧像蛇，驯良像鸽子。有人在这城里逼迫你们，就逃到那城里去。我实在告诉你们，以色列的诚意你们还没有走遍，人子就到了。阿门，阿门。现在整个宗教界都黑暗荒凉，有许多真心信神的人还在受牧师长老的捆绑控制，他们听不见神的声音，看不见神的显现。我们到外地呀，照样传扬见证神的末世做工，扩展国度福音，这是神对我们的托付啊。你这么说对呀，我们应该体贴神的负担，为扩展国度福音献上全人，这才合神心意啊。没错，感谢神啊。陈姊妹、苏姊妹，你们到外地传福音要格外谨慎，要多祷告神，依靠神啊。杨姊妹怎么样了？喂，曹牧师，杨倩又跟那两个传东方神殿人见面了。曹牧师和马长老看见我铁了心信全的神，他们就在教会宣布开除我，不许弟兄姊妹再接触我。他们还威胁弟兄姊妹说，谁要是听东方闪电的道就必须隔离，凡是信了东方闪电的一律开除。
我想带你们去给郑弟兄和李弟兄传福音，可我又担心他们能不能接待咱们呀。杨四妹，那他们两个是不是喜爱真理的人？领受真理的能力怎么样？还有，他们对牧师长老有没有分辨呢？他们两个呀，领受真理还挺纯正的，在我们教会是比较追求的人。是吗？嗯。他们两个跟牧师长老常有争执，好像有些分辨。就像牧师长老鼓动大家报警抓捕见证全能神的人，郑弟兄他们一直都很反对，说这样做是卖主卖友，是得罪主。我看呀，他们人性都挺好，是喜爱真理的人。嗯，这两个人啊差不多，应该给他们传福音。神拯救的就是人性好喜爱真理的人。没错呀。感谢神。主耶稣说，我的羊听我的声音，咱们只管把神的末世做工见证给他们。嗯，多给他们读全能神的话，他们若是神的羊，就会听见神的声音，接受真道的。嗯，那明天我们就去郑弟兄的聚会点吧。好啊。嗯，感谢神。走吧。郑弟兄、李弟兄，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咱们再交通交通。是啊，好啊，是啊，那我们再提。曹牧师，就他们两个。曹牧师，谁让你们来这儿传道的？经过我同意了吗？就是。这教会，是我们辛辛苦苦建立的。这些羊，是我们的。就是。就是。都归我们牧养浇灌，没错。你们不经我们允许，就私自来这里传道，这是在偷我们的羊。你们胆子也太大。就是。曹牧师，弟兄姊妹是神的羊，不是属哪个人的。你怎么能说羊是你们的呢？是呀。你这么说有圣经根据吗？羊到底是神的还是牧师长老的？你说弟兄姊妹是你们的羊，这是不是厚颜无耻啊？杨鑫，怎么说话的你？你们想霸占主的羊，这到底是什么问题？弟兄姊妹，我们应该分辨分辨，到底什么是恶仆，什么是敌基督？就是根据他们对待基督的态度，对待神选民的态度决定的。现在主耶稣回来了，就是道成肉身的全能神。我们传福音见证神的显现做工，让弟兄姊妹都能听见神的声音，迎接到主的再来，这是神的托付，为什么还要经过你们同意呢？你们作为牧师长老，明知道有人见证主回来了，不但不带领弟兄姊妹寻求考察真道迎接主，反而拦阻现这人寻求听主的声音，你们这么做合主心意吗？这根本不合主心意啊。主耶稣说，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正当人前把天国的门关了，自己不进去，正要进去的人你们也不容他们进去。曹牧师，我看你们所做的怎么跟法利赛人一样呢？你赶紧走。我告诉你，曹牧师，有话坐下慢慢说。来来，坐下慢慢说。坐坐坐，坐下，坐下，来，大家先坐，坐下，坐下，大家先坐下来。曹牧师，咱们信主多年，一直都在盼望主来。是。现在人家见证主回来了，发表真理，做了末世的审判工作。我们应该带领弟兄姊妹寻求考察呀。考察什么？他们见证主耶稣回来了。就是道成肉身的全能神，这根本没有圣经根据。是啊，这没有圣经根据啊。马太福音24:29-30怎么说的？来，大家都打开看看吧，看看吧，都看看吧。那些日子的灾难一过去，日头就变黑了，月亮也不放光，众星要从天上坠落，天势都要震动。那时人子的兆头要显在天上，地上的万族都要哀哭。他们要看见人子有能力，有大荣耀，
驾着天上的云降临。阿门。主耶稣明明说，主末世是带着大荣耀、大能力驾云降临。那时，天地都要震动，众目都要看见。主要是真回来了，这样的场面怎么没有出现？就是啊，你们谁看见呢？我们怎么没有被提？对啊。所以，我敢确定，凡不是驾云降临的主耶稣，都是假的。凡是传神是道成肉身来的，都是异端，是假道。我们绝不能信。阿门。对啊，弟兄姊妹，咱不能再听了。咱不能做迷惑呀，咱们得听主牧师的。曹牧师，圣经中关于主再来的预言有很多，你敢肯定主牧师再来只有驾云降临这一种方式吗？你敢这样定规吗？主耶稣说，看哪，我来像贼一样，半夜有人喊着说新郎来了，你们出来迎接他。我站在门外叩门，若有听见我声音就开门的，我要进到他那里去，我与他，他与我一同坐席。阿门。主耶稣还说，因为人子在他降临的日子好像闪电从天这边一闪直照到天那边，只是他必须先受许多苦，又被这世代弃绝。阿门。闪电从东边发出直照到西边，人子降临也要这样。这些预言中提到主来像贼一样，人子降临，站在门外叩门等等，这是不是说明主再来除了公开驾云降临还有隐秘降临的方式啊？确实是啥事？如果按你们的观点，主再来就驾云降临这一种方式，那主隐秘降临的预言又怎么应验呢？大家都知道，主驾云降临时会带着大荣耀、大能力向万民显现。那时天上的星星都要坠落，声势浩大，震动天宇，众目都要看见。如果主来只以驾云降临的方式显现，那还用人各处见证新郎来了，你们出来迎接他吗？不用，不用。那这句预言怎么应验呢？还有主来像贼一样，与主站在门外向人叩门的预言又怎么应验呢？弟兄姊妹，咱们想想，主驾云降临向万民显现，人都看见了，肯定都恐惧战惊，俯伏在地，谁还敢抵挡定罪呀？是。那主说的只是他必须先受许多苦，又被这世代弃绝，这话又怎么应验呢？曹牧师，你能给大家解释清楚吗？主再来的预言有那么多处，你们不全面考察，只根据一两处经文就定规主再来是驾云降临，这是不是太武断了？是不是在误导人呢？曹牧师，现在你还敢说主再来就驾云降临这一种方式了吗？哎呀，真不敢这么说呀。不能这么说。主的预言说得多清楚呀，主再来是人子降临，必须先受许多苦，又被这世代弃绝。这不就是指神道成肉身说的吗？是啊。你说咱们读圣经这些年，咋就没看出来呢？就是啊，主耶稣多次预言他再来是人子降临像贼一样，我们等候主咋就忽略了这些最关键的话呢？是，哎呀，这是咱们最大的偏差呀。对呀，就是啊，对。弟兄姊妹，末世全能神的显现做工完全成就，应验了主的预言。主再来是先造成肉身隐秘降临，发表真理，做审判，从神家起手的工作，洁净拯救所有被提到他宝座前的人。是啊，在灾前呢，做成一般得胜者。当一般得胜者被做成后，神道成肉身的做工就结束了。那个时候啊，大灾难降下之后，神驾云降临，
向万国万民公开显现。这就应验了主的预言，那时人子的兆头要显在天上，地上的万族都要哀哭，他们要看见人子有能力有大荣耀，驾着天上的云降临。看哪，他驾云降临，众目要看见他，连刺他的人也要看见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他哀哭。阿门。全能神说，或许有许多人并不在意我所说的话，但我还是要告诉每一位跟随耶稣的所谓的圣徒，当你们的肉眼亲自看见耶稣驾着白云从天而降的时候，已是公义的日头公开出现的时候，那时或许你的心情激动万分，但你可曾知道，当你看见耶稣从天而降的时候，也正是你下到地狱接受惩罚的时候。那时已是神经营计划宣告结束的时候，是神赏善罚恶的时候。因为神的审判已在人未曾看见神迹，只有真理发表的时候结束了。那些接受真理不求神迹而被洁净的人，归在了神的宝座前，投入了造物主的怀中。只有那些坚持一个信念，不是驾着白云的耶稣就是假基督的人，将会受到永久的惩罚，因为他们只相信会显神迹的耶稣，却不承认发表严厉审判释放生命真道的耶稣。这样就只好让耶稣公开驾着白云重归时来解决他们了。他们太固执，太自信，太狂妄了，这样的败类怎么能得着耶稣的赏赐呢？阿门。这下我明白了，原来主再来的预言是这样应验的呀。是啊，主来的方式是先道成肉身隐秘降临，成全一般得胜者，然后再驾云公开显现。这些年了，我们就听牧师长老的，只等着主驾云降临提接我们进天国，一直不寻求听主的声音，不考察全能神的末世做工，我们真是太愚昧无知了。弟兄姊妹，多亏今天听了人家的见证呀，要不然咱们光听牧师长老的话，不寻求考察真道，还随从他们论断定罪神的末世做工，这不跟当初抵挡主耶稣的法利赛人一样，成了献身却抵挡神的人了吗？真是太危险了。是是，张弟兄，李弟兄，他们交通的符合圣经，这我不否认，那就应该考察呀。对呀，是啊。但主要是真回来了，牧师长老能不知道吗？就是啊，能不知道吗？还用他们来给你们见证吗？用得着吗？根本就不用。你们都是教会的主要同工，为主做工多年，常常讲解圣经。我真没想到，你们才听了几天东方闪电的道，就受迷惑了。你们太没立场了，太没分辨。主耶稣说，末世由假基督出来迷惑人，所以我敢肯定，凡是见证神来是道成肉身的，都是假的。凡是超出圣经的话，说的再是真理，也是假道，绝不能接受。你们带着教会的弟兄姊妹考察东方闪电，这是带着群羊走偏路，背叛主啊！曹牧师，我作为教会的牧师，就有责任保护群羊，捍卫真道。阿门。绝不许你们再听东方闪电的道了。好了好了，大爷都散了吧，散了吧，不要再听了啊！回去吧，回去吧啊！曹牧师，考察真道这是弟兄姊妹的自由，你为什么要强行拦阻呢？这也不是牧师长老该做的事啊。闭嘴，杨鑫，你已经被教会开除了，就是这没你说话的份儿。啊，要打！你还是信主的人吗？你信主的，你信主的，你信主的。
陈姊妹、苏姊妹，来，快进来，来。我家这老房子也好久没住人了，有点乱。来，快坐。曹牧师他们呀，不知道这地方，这儿挺安全的，你们就安心住吧。行，歇会儿吧，你们不用忙了。没事儿。曹牧师他们，这太狠了，这哪是信神的人呀？这不是显明出来的恶仆吗？我真没想到，杨姊妹，哎，咱们还得赶紧想办法给弟兄姊妹聚会交通啊。是啊。嗯，行，那我找一下赵姊妹，看看她那儿能不能聚会。那太好了。嗯，行。回头把弟兄姊妹都叫上。好，嗯，感谢神，真是。大家都请进，来来来来，请坐。是，这很清静。来，大家来。陈姊妹、苏姊妹，哎，有个问题啊，我想寻求一下。你说。我们信主耶稣基督，就是因着圣经的记载与圣灵的做工。因为主耶稣做了钉十字架救赎人类的工作，担当了人类的罪，所以我们才接受了主耶稣就是神的儿子，就是基督。这几天听了你们的交通见证，我们心里也能确定，主末世再来是道成肉身成为人子来做审判工作。这样说完全符合圣经。感谢神。以往啊，我们不明白道成肉身的真理，盲目相信中共撒旦政权与宗教界牧师长老的谣言谬论，把全能神当作一个普通人对待，一直没寻求考察全能神的末世做工。今天啊，我想寻求一下，到底什么是道成肉身？你们是怎么确定全能神就是道成肉身的神呢？这是我们急需明白的真理。嗯，没错，我们确实不明白，跟我们交通交通吧。感谢神啊，郑弟兄，你提的这个问题很现实啊。信主的人虽然知道主耶稣是道成肉身的神，但对于到底什么是道成肉身，该怎样认识道成肉身的神，可以说几千年来没有人能明白这方面的真理奥秘。回想道成肉身的主耶稣在犹太显现做工时，就遭到了犹太教祭司长、文士、法利赛人的逼迫定罪。末世全能神道成肉身成为人子，发表真理做审判洁净人类的工作，又遭到了执政党与宗教界首领的逼迫定罪，被时代弃绝。这就足以证明人类根本就不认识道成肉身的神，不知道什么是基督，太容易把道成肉身的神当作普通人对待了。末世啊，全能神来了，把道成肉身方面的真理奥秘向人类打开了。咱们啊，先来读几段全能神的话吧。好，太好了。全能神说，所谓道成肉身，就是神在肉身显现，神以肉身的形象来做工在受造的人中间，所以既说是道成肉身，首先务必是肉身，而且是具有正常人性的肉身，这是最起码该具备的。其实神所道成的肉身的含义，就是在肉身中做工，在肉身中生活的神，神的实质成了肉身，成了人。有正常人性的基督，就是灵实化的一个有正常人性、
有正常理智、有大脑思维这样的一个肉身。所谓实话，就是神成了人的意思，灵成了肉身的意思。说得再明白点，就是神自己住在一个有正常人性的肉身里，借着正常人性的肉身来发表他的神性做工，这就是实话，也就是道成了肉身。道成肉身的神称为基督，基督就是神的灵所穿的肉身。这个肉身不同于任何一个属肉体的人。所谓的不同，就是因为基督不属血气，而是灵的化身。他有正常的人性与完全的神性，他的神性是任何一个人都没有的。他的正常人性是为了维护在肉身中的一切正常活动的，神性是来做神自己的工作的。阿门。郑弟兄，你接着读一段。好。既是道成肉身，就有神的实质；既是道成肉身，就有神的发表。神既道成肉身，就要带来他要做的工作；既是神道成肉身，就要发表神的所事；既是道成肉身，就能带给人真理，赐给人生命，指给人道路。若不具备神实质的肉身，那就定规不是道成肉身的神了。这一点是确定无疑的。人要考察是否是神所道成的肉身，那就得从他所发表的性情与说话中来确定。也就是说，确定是否是神所道成的肉身，或确定是否是真道，必须得从他的实质上来辨别。所以说，是不是神所道成的肉身，关键在乎其实质，做工、说话、性情等等更多的方面，并不在乎其外表。阿门。弟兄姊妹，读了全的神的话，我们明白了吧？道成肉身，就是神的灵实化在了肉身，穿上肉身，成为一个普通正常的人，在人中间显现做工。简单的说呀，就是神的灵穿上肉身成为人了。从外表看，道成肉身的神就是一个普通正常的人，不高大也不超凡，吃穿住行跟普通人一样，也时时记记的与人接触，生活在人中间，谁也看不出他就是道成肉身的神。基督有神灵内住的神性实质，人的肉眼没法看见，人只能看见基督能随时随地发表真理，揭示奥秘，向人类发声说话，发表神的公义性情与全能智慧。基督能做救赎人类、拯救人类的工作，基督的发声说话能带动整个人类，最终啊，基督的做工、基督的话语能成就一切。所以啊，基督的说话做工是任何人都不具备也达不到的。基督发表真理、做神的工作，都是在正常人性里做，人看到的就是一个普通的人在说话、在做事，很实际、很真实。但从基督的说话做工中，我们就能确定，这位普通正常的人子就是道成肉身的神，就是基督。阿门。就像道成肉身的主耶稣，从外表看就是一个普通的人，但主耶稣能随时随地发表真理，供应人、牧养人，解决人的实际难处。主耶稣能赐给人悔改的道，能做救赎人类的工作，赦免人的罪。主耶稣所发表的真理，所做的工作，完全显明了神的权柄能力，对，显明了
神慈爱怜悯的心情。阿门。我们看到主耶稣就是道成肉身的神，就是基督。阿门。阿门。现在大家明白了吧？确定是不是道成肉身的神，是不是基督？最关键的寻求考察，基督的说话做工，只要能发表真理，发表神的性情，能做神的工作，就是道成肉身的神，就是基督。阿门。我们在考察全能神的做工时，都是读了很多全能神的话，通过交通明白了许多真理奥秘，才接受全能神的。全能神所发表的话语，揭开了神经营人类的宗旨奥秘，还揭示了撒旦是怎么败坏人类的，神是怎样一步步拯救人类的，神末世做审判工作是怎样成全得胜者的，圣经的内幕，神道成肉身显现做工的奥秘，神怎样将人各从其类，怎样定规各类人的结局与归宿，基督的国度怎样实现在地上等等。全能神在发表洁净拯救人类的一切真理中，审判揭示了人类抵挡神的撒旦本性与各种撒旦性情。我们经历神话语的审判刑罚，看见人类被撒旦败坏太深，本性都是狂妄自大，谁也不服，还特别自高自视，所活出的流露的跟撒旦没什么区别。我以前做过几年教会带领，那时常常站高位教训人，总觉得自己明白圣经，能撇下一切为主做工，比别人高许多。无论谁有什么长处，好的经历见证，我都瞧不在眼里。我不光狂妄自恃，还很自私诡诈，做什么事都是为了自己的名誉地位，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常常身不由己地说谎欺骗。就是信神为神花费，也是为了得福得赏赐，与神搞交易。一旦神做的不合我的观念，触及到我的利益时，还能误解神，埋怨神，甚至抵挡神，背叛神。记得有一次，家里人得了重病，我就埋怨神，我为神花费，为什么神不保守我的家人？难道我为神花费受苦，还换不来家里人的平安吗？信全能神以后，我反省以往信神的失败，看到自己处处流露撒旦性情，丝毫没有良心理智，真是没有多少人的模样啊！我不由得恨恶自己，咒诅自己，心里渴望神的拯救，开始追求真理，追求性情变化。经历神的审判刑罚，我们真实体尝到了神的公义性情不容触犯，神的圣洁不容玷污。阿门。阿门。都产生了敬畏神的心，实行真理，远离恶行，生命性情逐渐得着一些变化了，败坏性情流露的少了，做人啊也低调了许多，不再与神搞交易，对神也有一些真实的顺服了。这都是经历全能神话语的审判刑罚达到的果效啊。阿门。阿门。弟兄姊妹，大家想想，如果不是神道成肉身显现做工，谁能发表真理，打开神经营计划的奥秘？谁能揭示人类犯罪的根源？谁能做神末世的审判工作？如果不是神道成肉身显现做工，谁能洁净人类，拯救人类？谁能向人类显明神圣洁、公义不容触犯的性情？只有道成肉身的神。对，除了道成肉身的神，没有任何人能做到。是。我们就是从全能神的说话做工中认定，全能神就是道成肉身的实际神。
就是末世基督救世主的显现。阿门。听了你们的交通见证，我心里可敞亮了。感谢师。全能生发表这些真理，的确能洁净人、拯救人。我们今天才明白，神是怎么拯救人的，人怎样才能脱离罪恶，达到蒙神拯救。这些真理奥秘，如果不是神亲自揭示出来，任何人也达不到呀。如果没有听见全能神发表这些真理，我们还在黑暗中摸索，不知要到什么时候啊。今天我们终于听见神的声音了，我敢确定全能神就是主耶稣的显现做工，这绝对不会错的。阿们阿们。因为只有神能发表真理，揭示奥秘，能洁净人，拯救人脱离罪的捆绑辖制。真是感谢全能神了。感谢神。哎呀，我做梦都没想到神已经道成肉身显现做工这么多年了。是啊，你们接受全能神的末世审判，明白了不少真理，生命性情有了一些变化，我真羡慕你们呢。想想我们真是太可怜了，这些年一直被牧师长老蒙在鼓里，就听信他们的谬论鬼话，认为全能神是一个普通的人，还随从牧师长老否认弃绝全能神，这不是抵挡神了吗？是，牧师长老这是把我们往地狱里带啊，真是坑死人不偿命。幸亏神怜悯了我们，差派你们来给我们传福音，我们才听见了神的声音，被提到神面前。感谢全能神呐！感谢全能神呐！弟兄姊妹，那咱们再来读几段全能神的话吧。好。再问你一遍，是谁让你来这里传福音的？你们的教会带领是谁？你到底说不说？他妈的！妈的！我看你是没吃过苦头，再不交代，老子打死你！黄所长，交代了吗？骨头硬着呢，什么都没说。是啊。我说，哼，等明天到了国宝大队，有你好受的。哼，把他给我看好了。是。神啊，不知警察还会怎么折磨我。神啊，不管受什么苦，我也绝不向撒旦妥协，只求你加给我信心和力量。上什么厕所呀？
麻烦死人。快走。哎，小胡啊，我这电脑咋又死机了？来帮我看一看啊。好。感谢神呐，你能逃出来啊，真是太好了。虽然逃出来了，警察肯定还会到处搜捕咱们的。临到这样的环境，也不知道弟兄姊妹会怎么样啊。全能神呐，这里的弟兄姊妹刚考察真道，就遭到了宗教界低基督势力的疯狂搅扰，正需要我们教官扶持。可现在中共警察正在到处搜捕我们，神呐，求你为我们开辟出路，保守我们，带领我们在这里见证你，完成你的托付。神啊，这里的弟兄姊妹刚接受神的末世做工，还没有根基，牧师长老这么疯狂地迷惑搅扰他们，这要不及时浇灌，不容易站立得住啊。是啊，要不咱们找杨姊妹商量商量，赶紧给弟兄姊妹聚会交通啊。嗯，行。嗯，刘弟兄，今天放哨的安排好了吗？放心吧，都安排好了。好。哎，弟兄，就这样，你们把纸箱落上面就行。感谢神，这个塑料筐都可以做哈。你被警察抓走后，我们很担心呐。是啊。
都在为你祷告。你能从警察手中逃出来，那可真是感谢神呐！感谢神呐！感谢神！弟兄姊妹，咱们坐下说吧。好，来，苏姊妹，陈姊妹，来，坐下。谢谢。弟兄姊妹，这几天牧师长老没少来搅扰你们吧？你们的情形怎么样？有没有受到影响啊？是啊。那天啊，我们亲眼看见曹牧师带着警察来抓人，大家都很气愤，是，都指责他们这样做是卖主卖油，是作恶抵挡神。就是啊，是。可曹牧师他们根本不当回事，还到处搅扰恐吓弟兄姊妹，说谁信东方闪电就开除谁，谁传东方闪电就报警抓谁。是，牧师长老就是这样说的。这些牧师长老外表看着挺敬虔，常讲对人要有爱心，可我们怎么也没想到他们对待全能神的显现做工，不但不寻求考察，还能这样疯狂地抵挡定罪，就是，并且还报警抓捕见证全能神的人。是，这不就是事情吗？还对人。这让我想起当初主耶稣显现做工时，犹太教的祭司长文士法利赛人，他们不就联合执政掌权的定罪杀害主耶稣，疯狂抓捕迫害主的门徒吗？对啊，的确是。这些牧师长老跟那些法利赛人有什么区别？没啥区别，一点区别都没有。我觉得比他们还恶，没错。主耶稣的显现做工把犹太教的祭司长文士和法利赛人给显明了，全能神的显现做工把末世宗教界的牧师长老也都给显明了。是啊，神的做工太实际太智慧了。是啊，是真的。你说的对啊，这些牧师长老跟犹太教的法利赛人没什么区别。是啊，他们口头讲爱主爱弟兄姊妹，他们行出来的却是假冒欺骗迷惑人。如果不是全能神的显现做工把他们显明出来，我们是不可能看透这些牧师长老假冒伪善的真面目呀。只是现在啊，还有许多弟兄姊妹对牧师长老没有分辨，认为牧师长老都是侍奉主的人，他们熟读圣经，常常给人讲解圣经，如果主来了他们应该能认识，应该带领信徒迎接主才是啊。但事实呢，主末世回来做审判工作，发表了这么多真理，他们却听不见神的声音，他们丝毫不认识主啊。各宗各派那么多好羊头羊，看到全能神的话语都是真理，就是神的声音，都归向了全能神。是，但牧师长老却不寻求考察神的末世做工，不带领我们迎接主，反而疯狂地抵挡定罪神的显现做工。是啊，他们自己不进天国还拦阻别人进天国。是，这到底是为什么呢？是，他们为什么这么做？他们到底是不是法利赛人？这些问题啊多数人还看不透。是，陈姊妹、苏姊妹，哎，能不能针对这些问题给大家交通交通？好，这个问题问得太好了，有许多信主的人都不一定能看透这个问题啊。是，能分辨宗教法利赛人、牧师长老，能看透他们假冒伪善的实质，这可不是简单事啊。是啊。为什么有些人听不见主的声音呢？就是因为他们不知道什么是真理，更不知道只有神来了才能发表真理。有许多渴慕主显现的人，为什么没有接受神的末世做工？主要就卡在这儿了。今天啊，咱们还真得好好交通交通啊。是啊，是啊，好好交通，好好交通，好好交通，没错，没错。宗教界多数人都认为牧师长老熟读圣经，常常给人讲解圣经，主来了他们应该会认识，会带领信徒迎接主的，所以多数人就听信牧师长老的，就是听到有人见证神的末世做工也不寻求考察。大家说
这是不是人的愚昧无知啊？牧师长老熟读圣经，讲解圣经，就能代表他们明白真理，认识神吗？就能代表他们是顺服神、敬畏神的人吗？不能代表。光明白圣经知识而不明白真理，算不算认识神的人呢？那些明白圣经知识的人，他们真能听见神的声音吗？我看啊，不见得。法利赛人都明白圣经知识，他们却没有听出主的声音，还把主耶稣钉在了十字架上。对，是这样。对，法利赛人都明白圣经知识，但主耶稣显现做工，发表那么多真理，他们为什么没有听见主的声音呢？为什么还抵挡定罪主耶稣呢？是。对于这些实际问题，没有人能看得透。能听见神的声音，得具备什么呢？起码得会分辨什么是真理，什么是圣经知识。起码得看透，只有神道成肉身才能发表真理。不具备这些，怎么能听见神的声音，接受神的显现做工呢？如果人只明白圣经知识，却不认识神的声音，再没有敬畏神、寻求真理的心，是很难接受神做工的。是啊，尤其那些本性仇恨真理、心地恶毒的人，不但不会寻求考察神的做工，肯定还会抵挡定罪的。当初犹太教的法利赛人就是典型的例子。主耶稣显现做工时，他们明明听见主耶稣发表的话语有权柄、有能力，却不寻求考察，反而还仇恨定罪主耶稣。就是因为他们不喜爱真理，而且仇恨真理。是的，正如主耶稣的话说：“我将在神那里所听见的真理告诉了你们，现在你们却想要杀我；我将真理告诉你们，你们就因此不信我，因为你们心里容不下我的道。”阿门。阿门。主的话，一针见血地把法利赛人抵挡定罪主耶稣的实质真相揭露出来了。法利赛人仇恨真理，仇恨神的道。他们看见主耶稣发表的真理吸引了很多人跟随主，感到自己的地位饭碗受到了威胁，就对主耶稣产生了仇恨之心。他们认为，只要把主耶稣钉上十字架，就没有人再跟随主耶稣，这样他们的地位饭碗就保住了。这就是他们仇恨杀害主耶稣的根源。没错，完全暴露了他们仇恨真理、与神为敌的恶魔实质啊！是啊，就是原来是这么回事啊！是啊，弟兄姊妹，咱们再看看现今宗教界的牧师长老，他们为什么疯狂地抵挡定罪全能神呢？难道全能神跟他们有私人恩怨吗？没有，他们根本就不认识全能神。那到底是因为什么呢？他们跟法利赛人一样，也是因着仇恨真理才仇恨全能神的。说的对，就是因为他们看到全能神发表了许多真理，震动了整个宗教界。许多宗教界的好羊头羊都归向了全能神，直接威胁到他们的地位饭碗。所以他们就疯狂定罪、亵渎全能神，不择手段地拦阻、限制信徒读全能神的话、接受全能神，甚至还报警抓捕传国度福音的人。这完全显明了宗教界牧师长老仇恨真理、与神为敌的恶魔实质啊！没错，阿门。没错，就是这样的。现在，我们对宗教界牧师长老疯狂抵挡定罪全能神的根源，是不是都看清楚了？看清楚了。这下我终于明白了，原来呀，宗教界的牧师长老和当初抵挡主耶稣的法利赛人一样，都是仇恨真理、抵挡神的人呐。是吧？难怪他们一听有人见证全能神的显现做工，就反感、仇恨。一看到全能神教会的人传扬见证神的话语，眼珠子就发红，就像见到仇人一样。是，不是打就是骂，甚至还打110报警。哎呀，你们说，这不就是恶魔显形了吗？是是，就是恶魔显形。是啊，神的做工啊，太显明人了，
人到底是真信还是假信，本性到底是善还是恶。从人对待真理、对待神显现做工的态度上啊，就完全显明出来了。是啊，没错。记得有一次啊，我给一个牧师传福音，借给他一本全的神发表的画在肉身显现，他读了几天后对我说：“我承认这些话是真理，是出于神的，但是我不能接受。我要是接受了，肯定会被宗教界定罪，被开除出教会，那我还怎么做牧师？我一家的生活开支从哪来呀？”我传福音这些年啊，没少听到这类的话，这是不是多数牧师长老的心里话呀？他们能说出这样的话，这说明什么？多数牧师长老并不喜欢真理，而是喜欢名利地位。他们为了维护自己的名利地位，就能拒绝真理，疯狂地抵挡定罪神的显现做工。是，这完全暴露了他们厌烦真理、仇恨真理的撒旦本性啊！可惜的是啊，整个宗教界没有几个人能看透牧师长老的真面目，更没有人能根据主耶稣揭露定罪法利赛人的话，来分辨宗教界牧师长老假冒为善的真面目。是，这就是人的愚昧无知了。是，的确是这样，真是太愚昧了。是啊，神两次道成肉身的显现做工，都揭露了宗教界首领抵挡神的实质真相。是，咱们啊，先来看几段主耶稣的话。好，大家打开马太福音23:13-15，谁来读一下？我来读吧。主耶稣说：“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正当人前把天国的门关了，自己不进去，正要进去的人，你们也不容他们进去。”阿门。阿门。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走遍洋海陆地，勾引一个人入教，既入了教，却使他做地狱之子，比你们还加倍。阿门。再看24-25，33-34。你们这瞎眼领路的，猛虫你们就滤出来，骆驼你们倒吞下去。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洗净杯盘的外面，里面却盛满了勒索和放荡。阿门。你们这些蛇类、毒蛇之种啊，怎能逃脱地狱的刑罚呢？所以我差遣先知和智慧神并文士到你们这里来，有的你们要杀害，要钉十字架，有的你们要在会堂里鞭打，从这城追逼到那城。阿门。阿门。对了，对了，是。弟兄姊妹，咱们啊，再来读几段全的神的话。好。李弟兄，来。郑弟兄，真是感谢神。感谢神。是啊，来，李弟兄。感谢神。是啊，是啊。全能神说：“你们想知道法利赛人抵挡耶稣的根源吗？你们想知道法利赛人的实质吗？他们抵挡耶稣，是因为他们不认识圣灵做工的方向，是因为他们不认识耶稣口中所说的真理的道，更是因为他们并不了解弥赛亚的缘故。就因为他们并未见过弥赛亚，并未与弥赛亚相处，所以他们都犯了空守弥赛亚的名，却不择手段地抵挡弥赛亚的实质的错误。而这些法利赛人的实质，则是顽固、狂妄、不服从真理。他们信神的原则是：无论你讲的道有多高，无论你的权柄有多高，
只要你不叫弥赛亚，那你就不是基督。他们这样的观点是不是很谬妄？是不是太荒唐？阿门。我来读一段。那些在大教堂里看圣经的人，整天背诵圣经，但他们没有一个人明白神工作的宗旨，也没有一个人能认识神，更没有一个人能合神心意。他们都是无用的小人，都是站在高处教训神的人。他们都是打着神的旗号却故意抵挡神的人。他们都是挂着信神的牌子却吃人肉喝人血的人。这样的人都是吞吃人灵魂的恶魔，都是故意搅扰人走上正道的魔头，都是拦阻人寻求神的绊脚石。他们虽然都体魄健壮，但那些跟随他们的人哪里知道，他们就是带领人抵挡神的敌基督呢？哪里知道他们就是专门吞吃人灵魂的活鬼呢？阿门，阿门。我也读一段吧。看各宗各派的首领，他们都是狂妄自恃，解释圣经都是断章取义，凭自己的想象，都是靠恩赐与知识来做工的。如果他什么也说不出来，那些人能跟他吗？他毕竟是有些知识，会讲点道理，或者会笼络人，会用些手段，就把人带到他跟前了，把人都欺骗了。人名义上是信神，其实是跟随他的。如果遇见传真道的人，有些人就说，我们信神得问问代理，人信神还得通过人，这不就麻烦了吗？那带领的成什么了？是不是成法利赛人，成假牧人，成敌基督，成了人接受真道的绊脚石了？阿门。这些牧师长老就是咱们接受真道的绊脚石啊。还是神鉴察人心肺腑啊。神早就把法利赛人假冒为善的实质给揭示出来了，可我们读了多少年圣经，就是弄不明白呀。是是是。末世全能神来了，把宗教法利赛人、牧师长老假冒为善的实质与抵挡神的恶行彻底揭露解剖出来，我们才明白主耶稣在恩典时代所说的话呀。是是是。咱们败坏人类的确是痴呆麻木。是是是。可不是。就是啊。末世全能神所发表的一切真理，显明了神圣洁公义的性情不容触犯。神两次道成肉身，为什么都揭露了宗教界首领抵挡神的实质真相呢？为什么呢？是啊，为什么呢？这些宗教法利赛人、牧师长老都善于伪装迷惑人，人不容易分辨呢。他们信神多年，装备了很多圣经知识、神学理论，借着给人讲解圣经知识来显露自己、树立自己，使许多人仰望崇拜他们。是的，咱们不就是？没错。他们外表假冒敬虔，内心里并不敬畏神、顺服神。虽然有一些好行为，常常给人按手祷告祝福，教导人行善做好事，守一些宗教仪式规条，但完全是做给人看的。是是是是。他们从来就不高举神、见证神，不在神的话中寻求神的心意，更不会带领信徒实行经历神的话、遵守神的诫命。他们自己不会实行经历神话，没有真理实际，所以聚会净讲圣经知识、自具道理来迷惑人，让人崇拜。他们对神没有丝毫的敬畏与顺服，所作所行早已偏离了神的道，但宗教界有几个人对他们有分辨呢？没有分辨。多数人都把牧师长老当作是神所设立的，当作属灵的父母，凡事听信顺服他们。
就连考察真道、迎接主来，这样关乎到人能否进天国的大事，都交由牧师长老来决断。是啊。甚至牧师长老让人报警抓捕见证神末世做工的人，他们也言听计从，丝毫不分辨牧师长老所说所做是否符合圣经、符合主的话。是是是啊，就是啊。你们说，这些人到底是信神，还是信牧师长老？信牧师长老。牧师长老是不是把人带到自己面前了？是是，是不是取代了神在人心中的地位啊？就是啊。神选民明明是神的羊，如今神回来了，发表真理，做工拯救人。牧师长老不把神的羊归还给神，反而牢牢地控制在自己手里。他们疯狂地抵挡定罪神的末世做工，拦阻信徒考察接受真道，这是不是在与神争夺神选民？就是。这是不是在与神分庭对抗，搞独立王国？没错。就是，这是不是与神为敌的敌基督啊？没错，一点不错，就这么回事。圣经中说，你们曾听见说那敌基督的要来，现在已经有好些敌基督的出来了。从此我们就知道，如今是末时了。因为世上有许多迷惑人的出来，他们不认耶稣基督是成了肉身来的。这就是那迷惑人敌基督的。阿门。就咱们看的这么严，圣经宗教界法利赛人牧师长老不承认神是道成肉身来，否认道成肉身的基督。他们看见基督发表真理，做了救赎人类、拯救人类的工作，还能仇恨基督、抵挡基督。他们是不是与基督为敌的敌基督啊？对，是敌基督。就是。大家说，这些敌基督是不是可咒可诅？该咒，该咒，咒他们，气势是该咒。就是。如果神不揭露这些宗教法利赛人、牧师长老，神选民能看透他们与神为敌的恶魔本性吗？能摆脱他们的捆绑控制，接受神的显现做工吗？不能。是，这是感谢。就是。那现在，大家对宗教界牧师长老抵挡神的真面目都看清楚了吧？是是，这么一交通，就是。听了你们的交通啊，我才看到自己真是太愚昧无知了。是是。主耶稣早就咒诅法利赛人有祸了，可我就从来没有把主耶稣的话跟牧师长老对好。是是。不会根据主的话分辨他们，就盲目的崇拜他们。又不是全能神发表这些真理，做牧师审判工作。我们就是信主一辈子，也看不透他们就是末世出现的敌基督啊！是啊，还傻乎乎的，把他们当作属灵的父母，凡事都听从顺服他们，随同他们作恶抵挡神，还不知晓，好险没被他们带入地狱啊！感谢神，真是神保守啊！这样交通太好了，真是越听越亮堂，越听越有分辨呢。这些牧师长老天天给我们讲圣经知识、神学理论，不但没有把我们带到神面前，反而把我们带到了抵挡神的道路上。这不就是把我们往地狱里带吗？这些牧师长老为了他们的地位饭碗，坑死多少人都在所不惜，实在太恶毒了。是啊，他们就是当代的法利赛人，该受咒诅啊！该受咒诅。感谢神，我也看清楚了，跟着牧师长老信神，什么真理也得不着。是是，最终啊，还会因着随从他们抵挡神，遭惩罚呀。是是是。这要不是神的怜悯，感动弟兄姊妹一次次来给我们见证全能神的末世做工，我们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听到神的声音，被提到神面前。现在大灾难马上就降临了，这可太危险了。如果再听不见神的声音，可就真落在灾难中哀哭切齿了，还谈什么被提进天国呀？他们这些牧师长老
真是太可恨了。是，我们得弃绝他们，接受全能神。阿门。这叫弃绝撒旦，跟随基督。阿门。感谢全能神，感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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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神。陈子美、苏子美，现在警察到处搜捕你们，你们在这里继续传福音太危险了。是。正好这一带的福音已经扩展的差不多了，我们啊，也该离开这里了。共产党把中国控制的太严了，这些年咱们传福音常常被警察追捕，也不知跑了多少地方。是。咱们逃到哪里？就把福音传到哪里，这也是神的智慧啊。没错。有没有见过这个女的？没见过，没见过。如果发现她，立马向我们举报。有没有见过这个人？没见过。谁呀？是我，小何。快进来！哦，你来了。刚才呀，真是好险呀！看来以后出门啊，这些行头是少不了了。嗯。怎么又碰到警察了？是啊，警察正拿着陈子梅的照片到处搜查呢。是吗？来，坐下说。来，坐下说。来。没想到啊，都搜查到这里了。是。咱们这儿啊，实在是太危险了。我看呐，你们得赶紧到外地躲一躲呀。哎，整个中国大陆都被共产党控制得严严实实的，是针插不进，水泼不进，那就跟魔鬼监狱一样。到哪儿还不都一样危险呢？是。中共这个老恶魔，这是不把基督徒赶尽杀绝不罢休啊。是啊。哎，陈子梅，警察这么追捕你，你有没有想过逃出中国呀？哎，是啊。对呀。主耶稣说，有人在这城里逼迫你们，就逃到那城里去。如果逃到海外民主国家，那里有人权、信仰自由，还可以继续见证神、传扬国度福音呢。
要是真能出国，那就太好了，以后就不用整天东躲西藏、担惊受怕了。是啊，我也想过出国，有出国的路途吗？回想当初主耶稣做工的时候，基督徒遭到了犹太教和罗马政府的疯狂逼迫杀戮，就流亡到世界各国，把主耶稣的福音传到了各国各方。神就是借着这样的方式扩展福音工作呀。嗯。今天全能神做末世工作，遭到了中共政府疯狂的镇压与抓捕，肯定神也是借着这个方式扩展传扬神的国度福音呢。嗯，是啊。如果真有路途，我也愿意出国传福音见证神啊。这事我来想办法吧。我在政府工作多年，有些门路，咱们呢多多祷告神，把这事儿交托给神。好啊，感谢神。感谢神。来，喝水，何姊妹，喝水。你肩负的重任，你的托付，你的责任，你都知道吗？你的历史使命感何在？你对下步工作的进展怎么打算？等着你去牧养的人该有多少？你的任务是否很重？神的托付，而献上我们的身心，因为我们的全人。